在华语乐坛有这样一个组合，他们的歌曲火遍大街小巷，不论老少都能哼上几句，几乎每首歌都霸占过全国大小广场。这个组合就是凤凰传奇。从地下乐队走向全国，组合二人曾毅和玲花可以说是逆袭的典范。然而人红是非多，因为在他们组合的大部分歌里，主唱玲花唱了99%的歌词， rap 担当曾毅则是一句又又走天下。有不少人曾调侃过曾毅，今天我们就来盘点一下这些人。第一位，韩红。作为老前辈的韩红可以说是现今歌坛大佬般的存在，他的专业能力毋庸置疑，就连他也在节目上公开调侃曾毅可能是中国最容易赚钱的歌手，更是现场学习了曾毅的演唱方式。当然这只是玩笑话，韩红这么说只是为了节目效果。他与曾毅关系不错，也非常欣赏凤凰传奇这个组合，说曾毅是全中国最会赚钱的歌手，其实更多的调侃意味居多。对于这种说法，曾毅则笑着表示，那确实我可太幸福了。第二位，大张伟。大张伟也是中国著名流行乐歌手，早前也组过乐队，是前花儿乐队的主唱。他个人除了是歌手，也是词曲作家，可以说是非常有才华了。他与凤凰传奇上同一档综艺，他笑称羡慕曾毅，风趣调侃道，刚刚组合演唱的曲风是变了，但唯一不变的是曾毅老师的唱法。你这刚刚上台干嘛了？咳嗽2声就把钱赚了。众人捧腹大笑。第三位，李诞，池子。说起中国的脱口秀节目，吐槽大会总是占有一席之地的。这档受众是年轻人的综艺，其实也邀请过凤凰传奇上节目，本来就是吐槽的脱口秀综艺，那调侃起人来更是无所顾忌。李诞作为脱口秀表演的一代新星，可谓金句百出。听说有人说凤凰传奇解散，我觉得这肯定是个谣言，而且是曾毅传的，因为只有这种时候，大家才会意识到这个组合居然有2个人。我相信玲花有时候在台上都要吓一跳，好家伙，我旁边居然还有个人。组合二人听了都笑出了眼泪。池子则调侃道，曾毅老师这种演唱风格呢，我们喜剧演员应该很熟悉，这在相声里呢一般叫捧哏。刚说完，观众掌声雷动，节目效果一时拉满。第四位，马东。说起马东，各位或许不是很熟悉，他是爱奇艺前首席内容官，也是一位电视人。但说起他的父亲，您一定不会陌生，他的父亲就是著名相声演员马季先生。作为相声世家出身的公子，对于语言类的节目可以说有独天独厚的优势，因此也日常在各大综艺担任主持人、嘉宾。他也曾经在一档综艺笑称，语言类包括什么呢？凤凰传奇你知道吗？其中这个女歌手那就是音乐类，而他旁边这位男歌手呢就是语言类。一句话差点把曾毅踢出歌手行列。说起曾毅，大家总是容易把他与工具人划等号，大大低估了曾毅的能力。曾毅的唱功并不比同行的歌手差，这一点在凤凰传奇的新歌《山河图》中就可以体现。而至于为什么在歌曲分词中占比少，是因为他们组合的唱法就是这样的。虽然歌词分配不多，但曾毅的工作量并不小，他还负责了歌曲编曲和作词。说他是中国赚钱最容易的歌手，只是调侃罢了，您说是吧？